猜猜今天吃什么？先看看紫色是什么？小蛋仔棒棒糖。看看金色是什么？毛毛虫棒棒糖。看看红色是什么？手机糖。看看绿色是什么？西瓜泡泡糖。看看蓝色是什么？彩虹棒棒糖。今天我们来吃这些糖果。先来吃这个奶酪棒。骰子糖。毛毛虫棒棒糖。小蛋仔棒棒糖。今天我们来吃这些糖果。先来吃这个小铲子糖。妙可蓝多奶酪棒。眼珠糖。小蛋仔。